陈家班在当地的势力是坚强的。好，那怎么办呢？所以才会之前啊，陈永德call了一大堆里长去跟黄珊珊吃饭，所以这些都是有脉络的。那也就是说，这个人被 key 上去了，是因为他必须要被 key 上去，他的确很重要。但是他被 key 上去之后，是不是代表说，哦，从此以后战斗蓝、本土蓝，我们大家都同时这个卖力的、积极的帮蒋万安、拥护蒋万安辅选，不是这个就是大问号了嘛？那黄珊珊的部分就是黄珊珊的目标极为清楚，他完全设定好一个战略目标，然后他的手段也极为清楚。我跟着你，你想去干嘛，我就去拆你的台。副右展也是，哎呀，蒋委员再多升一个吧，所以那个场子就变成珊珊的场子，然后蒋万安就只能抱着小孩坐在台上，就像来参观的一般民众而已。所以在这种状况底下，蒋万安的票真的就会被黄珊珊分走嘛？所以才会两个人互相抢票的情况。对，那所以你们两个人再怎么样分票，伯父一票蒋，伯母一票黄珊珊，那怎么办呢？那所有其他的没有要分票的人，全部就给陈时中了嘛。所以蒋万安，你的策略是错的。当黄珊珊一直在挖你的基础的时候，你蒋万安还在那边打陈时中，你挖不到陈时中的票，傻孩子，你要去打黄珊珊。一直在跟你讲，然后可是你每天就跟在陈时中屁股后面，只对着陈时中这边骂，一点效果都没有。所以台北市这一场，我觉得蒋万安，为什么会被人家形容成像水母一样？也的确，他比较没有存在感。那黄珊珊就打得好像颇有力道。然后当然，他背后的柯文哲这个背后灵也是相当的卖力啦，就他打的是有力道的。那陈时中就更不用讲，他一出场的那个就军容壮盛了。那所以反而蒋万安，时间拖了这么久之后，让大家几乎感觉不太到他的存在。就这个是蒋万安必须要赶紧去克服的问题。是因为台北市长选战到现在，其实虽然近期的时间呢比较慢热晚熟，但是显然有一个人就是很明显的后来居上啊。来，杰明哥，当这个事哈一开头是这样的话，后面还有可能再改变吗？也就是说，蒋万安跟黄珊珊是不是两个人会持续在同样一个这个同温层里面，然后去抢票？然后另外一个其实有可能台北市还有更多的浅蓝浅绿，是不是有可能往绿营陈时中那边走来？好，我们先分三个方式来讲。第一个，蒋万安当时他打的是对这个陈时中来攻击嘛，其实明显的做法就是要所谓的讨厌民进党。那这部分呢，其实在过去的民调里面，大概有四成左右在台北市确实对民进党是不是很喜欢，所以一开始的时候他的策略就是要打陈松，发现到打到最后，其实疫情状况似乎越来越稳定的情况下，已经打不下手，而且梗老了，所以呢，这是蒋万安最大的问题。所以他现在思考一个问题是，黄珊珊现在气势越来越强，所以呢，我们这样讲，你说这些人不是战斗蓝吗？我们来念一下，其实在2021年九月九号。战斗蓝成立的时候有哪些人来？李桂明、李德维、林奕华、洪孟楷，全都是战斗蓝。那对，所以换个角度，你现在找的这些人，基本上来说，那时候的立法院有 96% 的国民党的立委都是战斗蓝。他们找了这个林奕华，那林奕华的背后到底是赵少康还是这个朱立伦？答案清楚了，恐怕不是赵少康，因为你看到当时赵少康在2021年的九月九号，当时提出了战斗蓝，那时候气势有多强？台北有12个议员，台中、高雄有12个议员，然后整个地方到处都是议员，那整个是全台湾的。但现在你现在看看这个赵少康现在的这战斗蓝在全台湾有什么样气势，似乎是没看到。所以我就是说，朱立伦很厉害了，他已经某种程度已经化解了这个战斗蓝。所以这样现在变怎么样呢？就要跟着朱立伦。所以呢，林奕华当然跟这些战斗蓝的关系是比较密切的。然后我们这样讲，虽然这些名单看起来好像有点就是老派啊，但是不要忘记，这些人都是以前在地的深蓝的基础。所以目前朱立伦很清楚的事情，要把蒋万安再拉回深蓝，你不要再以为你自己可以抢中间选民了，因为深蓝这一块有三成的选票，如果你巩固不住的话，被这个黄珊珊给霸抢走的话，你故事就结束了。所以呢，明显的看出来这几天的转变，确实有看到朱立伦已经把手伸进去了。但是问题来就是，蒋万安虽然没有错啊，他现在已经开始有林奕华在帮忙，但是他如何跟这些人来做协调，变成很大的问题啊。我举个例子，
你找洪孟楷来做发言人，你知道发言人这个位置有多重要吗？他必须针对台北市的状况很理解，然后对于台北市的任何的这个细节，他必须要很清楚。我问一下洪孟楷，你知道这个台北市找一个新北的来？对，你找他，你知道台北市的社宅的计划是什么吗？台北的妇幼政策是什么吗？台北的这个幼儿园到底有几个公托吗？还有台北到底有什么的重大的工程呢？这个我们说的这个重大基础建设呢？还有大巨蛋的看法是如何呢？你一定一问三不知嘛。我跟他们说，打到后面的时候其实是针对政策来攻击。好，那你找这个李桂敏跟李德伟，也许李德伟还一点了解台北市，因为他是连胜文那一派嘛，当时连胜文学的时候李德伟在帮忙。可是找李桂敏，李桂敏打什么？打空战，他就针对所谓的一些空战议题来做攻击。但是问题是，当你到后面要对黄珊珊讨论政治议题的时候，你行吗？不要忘记了，其实以目前为止，虽然没有说了，好像过去的状况就是泛蓝泛绿各占这个3-4%到5%，中间有中间选民，但是最近不一样，大家觉得俄乌战争应该已经进入了尾声了，大家不需要这么努力了。可是就是这四枚巡弋飞弹出去之后，你让所有的西方国家说，天哪，这个俄罗斯还没断气，对，这个俄罗斯他的邪恶的思想还没停止，他还要打。如果我不把他真的给打趴，把他打到不能够攻击别人的话，波兰危不危险？危险啊！